嗨，大家好，我是 Veron。今天我做这个 video 并不是教学，而是一个我最近买了什么或者我在买什么的一个 video。就只是因为我最近工作上比较忙，所以没有什么时间做教学，暂时就拿这个来顶住先，希望你们不介意。这是我近这一两个月里面所买的东西，然后再掺杂一点去年我所收到的生日礼物，所以希望你们会喜欢。首先要给你们看的是这个眼罩，它是在City Square 的 Shins 买的，它的牌子是Daydream。然后，这个眼罩还蛮贵的，就这样，要78块。然后为什么还要马币78块？然后为什么它会这样贵的原因是，它是用6层不同的布做的。因为我的邻居他是一个，我住我对面的邻居，他是一个很奇怪的一个人，他很喜欢在3更半夜的时候把他家里的灯开到完，然后就导致我的房间就算关了灯，还是像白天一样亮，然后我就超级无敌讨厌他，然后我没有办法，只可以去买这种特厚的眼罩。这个眼罩它可以很有效的，就是把你陷入一片黑暗之中。如果你注意到的话，它这边是有两个那种，应该是夹在鼻翼之间的一个东西吧，然后所以它就是可能会阻挡那种光线进去。然后这个眼罩特别的事情是，它是说它有芦荟的成分。然后为什么会有芦荟的成分是在这边？就是据说在它的说明书里面是讲这边是会有芦荟的成分，然后够你戴久了，你的黑眼圈就会慢慢的消，或者就是你眼睛周围的皱纹，就是下眼线的那种皱纹，也是会慢慢的减少。然后不懂真的假的，我就打算就是连续整一个月，就是每天戴，然后再给你们讲效果是怎样。然后它里面还有送一个这种应该是拿来冰敷的那种眼 mask 吧，就这样，这个就是其中一样。然后另外一样的就是我买了这个 simple 的 facial wipes。这个是我拿来卸脸的，就是我每天我一定会要用这个卸脸。如果我不用这个卸脸的话，我会觉得浑身不自在。我已经习惯了这个牌子。然后这个算起两包差不多是29块，就是在网站里面买的。然后一包才15块，而且它一包里面有25片，所以就觉得不错啦，蛮划算的。然后呢，我也买了这个是 Nature Republic 的Love Balm，它是一个花的形状，就看起来超可爱的。然后它是一个唇膏来的，颜色是这样，就是一个很漂亮的粉红色。可是对我来讲，就我今天是没有上啊，因为就觉得这个如果是我会用的话，我会在白天用。可是因为我等一下要晚上出去做工，所以就没有用这个。然后它味道很香，如果要用一个味道来形容它的话，感觉像芒果。我只可以用这个味道来形容。然后如果讲你们好奇它价钱的话，它价钱是20令吉，就是 RM20，然后是在 City Square 的 Nature Republic 2楼买到的。然后它的质感是有一点点的黏啦，可是就你跟你男朋友还是情侣还是什么接吻的时候，就有芒果的香味也是不错嘛。还有第三样的是，你们有没有注意到我染头发了？淡淡黑色嘞，有没有很华人的感觉？好啊，就除了那个，我还买了这个The Body Shop 的Body Butter，然后它是草莓味的，啊，真的很香。这个的话，它的价钱是55块，然后如果讲每天都是在冷气房里面工作还是什么的话，我会建议你用这个啦。可是如果你
睡觉的时候不习惯开冷气，或者你觉得你的皮肤还蛮滋润的话，我其实是不大推荐你拿这个，因为它还蛮，就是它的质感还蛮浓的。然后如果讲你涂在你的身上的话，就只要过了一天，你就会觉得很油腻，然后你就是一定第二天早上一定要马上冲凉就是了。跟你讲，除了这个呢，我还买了 Akin 的 Leave-in Conditioner， 可是这个我买多了一罐，我现在总共身上有两罐。这个是我平常洗完头了过后，梳好了过后，就会拿这个来涂自己的发尾，然后就不要让它这样干啦。因为我多出一罐，它价钱是50块，可是没有错的话，我记得沙袋好像是有扣18写的，所以因为多出一罐 maybe 可能罢了，我会做一个小比赛，就是看谁要像我那时候的那个护唇膏的那个比赛，这样看谁要就在下面留言咯，可能啊，我还不确定啊。再来就是阿 Kin 的脸部护理，脸部 moisturizer， 然后它就是这样的，因为它那时候这个有做促销，就有扣半价，如果没有扣半价的话，它的价钱好像是100多块。然后因为我都有用它的头发产品嘛，就觉得试试看它的脸部产品哦，就买了这个，还有它的toner。我是觉得可能它脸部产品对我来讲好像没有什么效果这样，看不到什么效果，不过我才刚刚用一个礼拜不到，所以我会继续用看，再看一下到底有没有效，就买了它的toner还有它的 moisturizer。 再来呢，等一下我要去拿一下。再来呢，我就从 Mercos 这边买了三支睫毛膏，就是这只是睫毛膏，然后这两只是 Fiber。 这个牌子也是在 City Square 买的，它也是在二楼，就是在 Nature Republic 附近还是对面罢了，它就是开在中间的那种档口这样的东西。然后这三支东西价钱是219块，然后它还有送这个，就是一个袋子啊，然后里面就是有好难发出来，里面就是还有送一个镜子，然后还有就是一个toner之类的东西，然后还有这三支。然后这个是要怎样用的，就是这两支东西，这只是拿来加厚你的睫毛，然后这是拿来加长你的睫毛，这两个是 fiber 来的，然后这个就是它的睫毛膏。然后就为什么会买这两个，是因为我的下睫毛，如果讲你看清楚的话，它其实是，我不懂你今天看得出吗，可是因为今天我涂这个睫毛膏啦，就我的下睫毛两边是不一样长的，可是就觉得用了这个过后，两边的下睫毛就是看起来比较平均了，然后就觉得好像不错，然后就一时冲动之下买了。这个白色是加长，这个黑色是加厚。我这样讲啊，不要理我，因为我现在很在赶时间，我的 supervisor 随时就会到，所以就我现在在很快的在讲话。然后如果讲我用到 OK， 还是你们有兴趣知道这个是怎样用的话，然后又懒惰跑去问他的brand ambassador 是怎样用的话，我可以做一个 video， 就是做一个 review 看这个到底是怎样的，因为我也是才刚刚开始用，第二天还是第三天吧。然后呢，除了这些以外，要带给你们看一下我去年12月的生日礼物。这个是我去年的生日礼物之一，这是 Rapid Lash， 也是在 Shein 买的。然后这个是我朋友们就刚刚好也不知道要送我什么，所以我就叫他们全部集体合送我这个。因为这个价钱还蛮贵的，就是199块。然后这个是那种睫毛生长液，就是给你的睫毛糖的，
然后我是看网上的一些点评，一些人的点评，就是讲用到睫毛真的是会生出来，然后就决定尝试看一下。不过到现在为止我才用过它4次罢了，所以我也很难去告诉你们到底真的会长吗，还是它可能只是一个价钱高却不实用的一个睫毛生长仪。所以从今天开始，我一放工卸妆了过后，我会努力的用这个，然后再给你们知道。然后另外一样就是送我这个睫毛生长仪的姐妹们，她们送给我的东西还有这个Young Blood 的这叫什么 Mineral Primer， 它就是一个就是可能一个肌肤的底霜，就是在你还没有上粉底还是防晒之前就可以涂的一个东西。然后这个牌子 Young Blood 它在外国还蛮出名的，因为它用的东西都还蛮天然的，所以我就觉得，而且还有自然的就是天然的防晒，然后就觉得可以试试看啊。就有时候出门跑步啊，我比较少跑步了，然后过后就或者白天不想打粉的时候就可能可以用看这个咯。而且这个价钱没有记错的话好像是150多，没有记错的话也是在 Shins 买的，这两样东西都是同样一组人送，然后也是在 Shins 买的，所以谢谢你们 baby。 然后除了那个呢，我也收到了我两位老婆送我的防晒膏，这是在他们就是在我其中一位老婆的姐姐的美容院她买的，然后价钱是88块一罐。然后有一个是有颜色的，有一个是没有颜色的啊。这个防晒还是有颜色的，就是tinted sunscreen。然后这个就是透明色，就白色的防晒。然后我今天用的是这支，就是在我脸上，然后还有涂一点遮瑕膏，就这样。如果讲你们也是对这个很有兴趣的话，我或许也是有时间的话可以做一个 review 啦。然后呢，还有这两个 MAC 的眼影，这你应该看不到那个颜色。就是一个是这个，它这个名字叫Jest J-E-S-T。然后还有这个是 Retrospect。然后给你们看一下它的颜色是怎样。这个 MAC 的如果讲你们好奇的话， MAC 的这个眼影一个是一粒这样是60块，然后如果你们是住新山的话， MAC 在哪里找到呢？就是在 Zerbal Jasco 里面找到。我不知道你们这边看得到吗，因为我的电脑的颜色有一点奇怪。这个颜色就是 Jeff， 这个颜色就是 Retrospect 这个颜色我是觉得可以拿来当做画那个眼头前面的那个亮亮的那个化妆品来画。然后这个 Jazz 呢，我就觉得就是只是拿来当一个粉红色眼影酱用而已。那还有什么好像没有嘞，就这个就是我最近这一个月以来所买到的东西，所以希望你们会喜欢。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你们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谢谢你们的观赏，拜拜。